韩红，你让我的老脸往哪搁？韩红做梦也没有想到输给了汪苏泷、周深。看到比赛结果的那一刻，韩红懵了。输了，还输了呀？真输了，真的耶！你看，我们输两分了啊！我看败无法收获基础分和附加分。哎，一看你们在等于落败。表情从没见过的慌张，这是韩红叱咤歌坛30年都不会发生的事，此刻它发生了，居然输给了两个小辈。用这一生一世来将你抚养。两首歌根本不在一个级别，简直没有可比性，但实际上是大家给他开的一个玩笑。韩红汗都出来了，骂了一句脏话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你看这边已经粘好了，酷赞是吧？附加后背有汗，后背有汗。我想这两下都输了就完了吗？赢了，30分。如果这件事真的发生了，韩红一定觉得很丢脸吧。